因为两岸之间除了文化之外，其实更重要的是民间的一般的民间信仰、民俗文化的连结是更强的。因为两岸的交流，你会发现这一些面向彼此互通、互相学习、互相影响的越来越多，这个是一个正面的发展。福建跟台湾啊，其实在某种意义上都是一种海洋文化。那么我跟谢老师，我们长期都做这方面的研究，特别关注的是关于海洋的信念跟民俗。就闽台的海洋文化，基本上都是有共同的历史渊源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通过两岸的这个文化合作交流，我们要寻找共同的根。